各位同学，大家好。我们今天要上的是经济学的课程。课程到这里已经进入到了第16个单元。我们今天要跟各位同学介绍的是失业率与物价指数。我们在前面的几个单元里面已经跟各位稍微先说明什么是失业率，什么是物价指数。那么失业率啊，它的定义是什么，然后物价指数会影响到通货啊膨胀率这样的一个概念。那么所以呢，在今天这个单元里面呢，我们会根据失业率还有物价指数这两个概念呢，做更详尽的说明。所以最重要的，根据这个单元，我们的学习目标就是有两个。第一个，我们除了了解失业率的定义之外，我们还要跟各位说明的是，那么失业的类型到底有哪些。接下来第二个呢，我们除了了解物价指数的定义之外呢，我们还希望说，告诉你物价指数这样的一个定义之下呢，它背后啊有什么样的一些意义，也值得我们做一些进一步的讨论。在学习方法的部分呢，希望各位同学在现在的这些概念啊，都是比较偏在我们耳熟能详一些实务上的一些东西，所以希望各位同学在日常生活当中，如果您听到这样的概念，能够先把这样的内容先把它记录下来，那配合我们在课堂上面所做的一些说明，能够进一步先来理解它。那之后等到我们课程，聆听这个课程结束之后，再去做一些复习的动作，再去把你们之前找到的资料，或是之前记下来的资料去做一个对照，来理解它。那当然最重要的呢，其实我们还是希望说，不管是怎么样啊，你一定是要理论归理论啊。那我们说理论要跟实务结合，一定要怎么样？一定要从我们的日常生活出发，从我们的日常生活中来理解这些理论的内容，各位比较容易能够把这样的我们所要传达的这样的内容能够比较好记忆，而且它会根深蒂固，因为我们就是在生活，那我们生活当中处处都有这一些理论的东西在里面，那理论就可以跟我们的生活做结合。好，接下来是我们的教学大纲。所以我们从第一个要让各位同学了解是失业的话，所以我们要先从失业率的定义，然后再去区分好什么是失业率，什么是劳动参与率，进一步去说明失业的种类。接下来我们要去介绍物价指数的定义，还有物价指数的类型，以及物价指数持续上涨。我们在前面的单元已经提过，物价指数持续上涨就会造成物价膨胀的问题。那么物价膨胀啊，之后会衍生出另外一个概念，什么是名目利率，什么是实质利率。因为名目利率跟实质利率是不同的概念，那里面穿插着物价膨胀率这样的概念在里面，所以我们的课程大纲会依据这样的内容来跟各位同学做说明。首先我们先谈到失业的定义，那么我们要先区分什么是劳动力，什么是非劳动力。根据这个定义啊，这个是官方的定义啊，我们没有办法去更改它。好，所以全国的定义就是这样子，就是根据我们国家的规定，只要你年满15周岁以上，扣除掉军人、监管人口，监管人口就是在监狱里面服刑的人之外呢，只要你是15周岁以上，我们就可以把你归为是劳动力。还记得我们在前面几个单元的时候，我们曾经介绍失业率的时候啊，我们说我们在计算失业人口的时候，我们说失业人口是你可以马上工作，有一个前提的条件是什么？你是在积极的寻找工作，但是你没有找到工作，所以我们才把你计算到失业人口里面。那你有工作，你本身就是一个就业人口，所以就业人口加上失业人口就会构成我们所说的劳动力。所以根据这个定义啊，年满15周岁以上，有能力而且积极找工作的人，或是你现在就有工作的人，我们都把你算为是劳动力。那么非劳动力是什么？非劳动力就是劳动力以外的人口。比如说非劳动力是像什么？如果你是学生，你本来就非劳动力。另外一个是什么？你是家庭主妇。另外一个，你是一个年长者，或是你是一个身心障碍者。学生、家庭主妇、年长者、身心障碍者都是非劳动力。另外一个很特别的非劳动力是什么？就是你可以工作，但是你没有积极寻找工作，你放弃你自己，你是一个气馁的工作者。就像什么？像我们在很多地方会看到游民，游民的话他就是非劳动力，他可以工作，
可是怎么样？他并没有积极的寻找工作，他放弃了他自己，所以他是一个非劳动力。根据这样的一个说明，各位接着往下看，就业人口，你有吃点报酬的，就是就业人口，或是你在你自己的家里面，比如说你现在你开早餐店，你的爸妈开早餐店，你在家里一个礼拜帮忙工作15小时以上，虽然你的爸妈没有给你薪水哦，可是你在你自己的家里开的早餐店里面帮忙15个小时以上，你都算是一个就业人口。那失业人口很简单，你就是没有工作嘛。可是有一个前提条件是你要积极的寻找工作，你没有工作，但是你可以马上工作，而且你在积极的寻找工作，这样的人，我们才把它归纳为失业人口。那所以，就业人口加失业人口就会构成我们的劳动力。好，那非劳动力就是我们刚刚所说的学生、家庭主妇，身心障碍者，或是没有积极寻找工作的这些人。失业率呢，就是失业人口占劳动力的比率，劳动力等于失业人口加就业人口，所以失业人口除以劳动力之后乘上100%。我们现在目前看到我们的失业率，哎，比如说失业率4点多、5点多，就是根据这个公式所计算出来的。有一个名词叫做劳动参与率，那么劳动参与率就是什么？劳动力占整个年满15周岁以上民间人口的比率，好，再乘上100%，这个东西就是劳动参与率。好，所以我们可以去看到说，哎，比如说这一个国家这个经济社会的劳动参与率比较多，那就表示什么？这一个经济社会很多的人都在工作。如果我们时常听到一个什么女性的劳动参与率，如果女性的劳动参与率比较多，就表示很多什么？表示很多的家庭主妇离开家里，投入了这一个就业市场，女性的劳动参与率就会比较提高。好，这是一个在帮助我们判断这个经济社会到底有多少人去投入就业市场这样的一个指标。那我们接下来要谈的是说，我们时常透过这个主计处公布的这一个今年度或是这一季的失业率，虽然失业率的指标可以知道说失业率的高低可以让我们知道说这个经济社会目前有多少的失业人口，可是这样的一个指标，它还是有一些问题存在。比如说，各位，他说啊，第一个，我们根据这个失业率这个指标，我们看不出一个现象是什么？隐藏性失业。这什么东西叫做隐藏性失业？各位有一个非常耳熟能详的名词，无薪假，各位知道吗？无薪假就是隐藏性失业，公司没赚钱，他又没办法帮你解雇，所以减少你的工时，告诉你，原本一个礼拜上班5天，你只要来3天就好，2天你在家里休假，但是你还是有工作啊。所以我们从失业率这样的一个数字看不出来说，哇，原来有一些隐藏性失业的问题。另外一个是什么？企馁的工作者，你一直在找工作，然后一直不断的更换工作，到最后你放弃你自己，不想工作了，变成是一个企馁的工作者。可是企馁的工作者，我们刚刚已经强调过了，企馁的工作者会跑到非劳动力去。可是我们在计算失业率的时候是什么？是失业人口占劳动力的比例。可是这些企馁的工作者，他跑到了非劳动力去了，所以我们看不到企馁的工作者，也就是这些游民人数的多寡。所以失业率并没有办法反映出企馁的工作者到底有多少。另外，失业的期限，我们透过失业率这个指标，我们也不晓得你到底失业多久了。刚好我们在做失业率调查的时候，刚好你失业啊，我们就把你计算成失业人口。可是你有可能是刚失业，也有可能是什么失业很久了。所以失业率这样的一个指标，并没有办法得知到底这一个人失业了多久。好，这是有关于失业率的部分。那接下来我们要跟各位同学介绍的是失业的种类，它有3种：第一个是摩擦性失业，第二个是结构性失业，第三个是循环性失业。这个东西很简单，各位，我们好，所以我们刚刚说啊，摩擦性失业又称之为过渡性失业，它是一个短暂性失业的一个现象。所以当政府的失业救济金给付的越多，这些原本只是短暂失业的人，因为有失业救济金的给付，所以他们失业的期间就会比较长。那一般正常情况下，其实摩擦性失业啊，只是一个短暂性的失业，有可能是因为你换公司，或是你工作地点转换，从台北到高雄，所以造成短暂的摩擦性失业。接下来，结构性失业又称之为技术性失业，也就是从过去我们强调劳力密集，到现在强调资本密集，我们用机器取代了人工，生产过程自动化之后，
原本我们所雇用的人力因为被机器取代了，所以这些人失业，我们把这些失业的类型称之为结构性失业。那另外一个就是什么？工厂外移，很多的工厂外移到大陆、外移到东南亚去，是因为那边的人工比较便宜。那如果你不配合公司的政策啊，带到国外去的话，那你不跟公司过去，那你就在本国就失业了嘛。所以我们也把这样的失业的类型称之为结构性的失业。那所以说我们如何去降低这个结构性失业呢？各位看到最后一句话，我们可以透过教育训练，原本这是用劳力换取报酬的这些员工，因为机器生产之后必须要透过教育训练、在职训练，让这些人的能力啊进一步的往上提升，进一步的往上提升之后啊，他就能够接上这一个产业转型的这样一个变化，然后进一步能够就业，我们就可以降低结构性失业的这样一个现象。第三个失业的类型是循环性失业。循环性失业很简单，我们在前面的单元在介绍经济学总体经济学概论的时候，我们就说景气循环它有一个波动的现象嘛。那在景气循环波动的现象有所谓的景气扩张的阶段，也就是景气好的时候，景气扩张，厂商要生产比较多的产品，当然他所雇用的人力就会比较多，所以景气好，循环性失业的人口就会比较少。可是景气不好的时候呢，也就是景气呈现一个衰退的现象，景气呈现衰退的现象，厂商要生产的产品就会比较少，那所以他就不需要雇用那么多的劳动，所以劳动的雇用量减少，造成景气不好的时候，循环性失业的人口就会比较多。所以这个东西是一个很简单的概念，循环性失业纯粹是因为景气表现的好坏所造成的一个失业现象。景气好，循环性失业的人口数就比较少，景气不好的时候，循环性失业人口就会比较多。接下来我们要跟各位介绍的是一个自然失业率的概念。自然失业率是什么？自然失业是说我们在一个经济社会在一个正常运作的情况下，我们会换工作嘛，或是因为我们会面临产业结构的改变，所以摩擦性失业跟结构性失业这两种类型的失业人口是经济社会在运行的过程当中我们没有办法避免的。那既然我们没有办法避免，我们就把摩擦性的失业人口，各位看到最下面的这一个试纸，我们就把摩擦性的失业人口跟结构性的失业人口这两种类型的人加起来再除以劳动力，就可以得到自然失业率。那原先我们对失业率的定义是什么？还加了一个叫做循环性失业人口。那因为只有这两项，是因为经济体系在自然整个社会在运作的过程当中不可避免的会有摩擦性失业人口的出现，以及结构性失业人口的出现，所以我们把它称之为自然失业率。好，这样的概念请各位理解。那接下来我们要跟各位说明，如果我们经济社会实际的失业率等于自然失业率的话，就表示什么？表示这个经济已经达到充分就业的状态。各位，我要跟各位讲解一个概念，充分就业并不一定代表失业率等于零。失业率等于零表示所有人都就业，可是刚刚已经跟各位同学做说明，经济社会在整个运作的过程当中一定会有摩擦性失业的人，他会换工作，然后有些人是因为工厂移往外地，移到国外去，他根本不想跟着过去，所以他会有什么结构性失业。这些人在经济社会过程当中运作的过程当中他是必然存在的，扣除掉这些人，其他人都能够就业了，那就表示这个经济社会已经达到充分就业的状态。所以各位在这里，各位一定要一个理解，充分就业不代表失业率等于零，只要实际的失业率等于自然的失业率的时候，这个经济社会已经达到充分就业的状态，该有工作的人都有工作了。好，接下来我们要跟各位介绍的是物价指数。我们要从物价指数这样的概念，然后进一步的去谈物价膨胀一些其他的概念。好，物价指数什么？物价指数是在衡量物价的高低，这个很简单，它是两组价格的比值。各位重点在这个地方，两组价格是哪两组价格？一定是这两组价格。我们把 T， 各位同学把 T 注解起来，因为我们等一下会后面会有这个符号， T 代表当期，零代表基期。简单说明，比如说这是98年、99年，好，98年的物价，这一个产品的物价是100，那现在呢？
现在这个产品的物价变成105，那到底物价指数是多少？不是就是当期，我们现在要计算今年度的物价指数，那不是就是当期比上这一个基期的价格，我们可以知道物价指数是什么百分之，因为我们这边等一下各位看后面物价指数的公式，我们还要乘以100%，所以我们可以得到物价指数它变动的一个情况。好，所以各位在这个地方先记住，物价指数是两组价格比值，一定是什么目前的价格比上我们用基期的价格。为什么会有基期？因为有基期的目的是希望去排除物价膨胀的影响。好，那各位看，我们根据这样的一个初步的定义，我们去延伸出在这个物价指数里面有所谓的国民生产毛额平均指数，也就是 GNP deflator。 那么这个国民生产毛额平均指数它所涵盖的商品项目包含什么？包含所有的商品跟劳务，所以所有的商品跟劳务的这个价格都要透过这一个生产毛额平均指数来加以转换做计算。好，你看他说，如果我们以2001年当作基期，各位看到这个基期，好，所以01年是基期的价格，08年呢是当期的价格，所以他要计算08年的 GNP 平均指数的时候，他是用什么？用明目的 GNP 比上实质的 GNP。 好，接下来各位在这个地方可能会有点问题，这边我们说明目的 GNP， 我们刚刚前面的定义是说，哎，我们要用当期的价格比上基期的价格，对不对？那么接下来明目的 GNP 跟实质的 GNP 又是表达什么意思呢？各位接着往后看，在这个地方我们所谓的明目跟实质的 GNP 分别为什么什么跟什么什么，各位看这个地方啊，各位直接看这个公式就好了。我们说物价指数啊是两组价格的比值，所以各位看有没有，我们假设经济社会只有两种产品 X 产品跟 Y 产品，你看这个是什么两组价格的比值，有没有 X 产品当期的价格比上基期的价格， X 产品 Y 产品当期的价格比上基期的价格。可是我们在计算 GNP 平均指数的时候，我们说还要把什么这一个国民生产毛额当中这边所有的商品跟服务，所以一定要牵涉到什么？牵涉到我们消费的数量嘛，因为我们在计算 GNP 平均指数。那各位看这个地方很特别的，我们在计算 GNP 平均指数的时候是用什么？用当期的，所以各位当期的消费量，这个是它的权重。我们在计算 GNP 平均指数的时候，它的权重啊，它的权重是当期的消费量，都是 X 产品当期的消费量， X 产品当期的消费量，只是它乘上的东西不一样，它乘上的是两组价格比值，一个是基期当期比基期，当期比基期 X 产品 Y 产品，这个是 GNP 平均指数。那各位看一个耳熟能详的一个指数叫做什么？叫做消费者物价指数 Consumer Price Index， 叫做 CPI， 这是消费者物价指数哦。它跟 GNP 平均指数差在哪里？各位看，一样都是两组价格的比值，可是它的权重是什么？各位看它是用什么 X0 哦，所以是什么？是基期的消费量哦。好，这两个是不一样的哦，所以各位回去看 GNP 平均指数，一样都是两组价格的比值，当期比上基期，可是它乘的是什么？它乘的是当期的消费量。那么消费者物价指数一样是两组价格的比值 PT 比上 PT， 可是它乘的是什么？乘的是基期的消费量。所以我们说它们之间两者的差别，一个是什么？GNP deflator 它用的是什么？它的权重是当期的消费量。消费者物价指数它用的是什么？
用的是基期的消费数量。各位同学，你们在往后再复习的时候，一定要把这两个事实做一个区别。哦，所以透过这两个事实计算出来的物价指数就会不一样。好，接下来还有一个叫做生产者物价指数。哦，那刚刚说消费者物价指数，它所衡量的商品的价格是用，就是一般的消费者他所消费的商品。那么国民生产毛额平均指数，它所涵盖的商品范围更广，包括所有购买的商品都是。那么生产者物价指数它所涵盖的商品是什么？各位看在这个地方，我们在计算生产者的物价指数的时候，我们只放什么？我们只放中间原料。因为劳务的话在什么？劳务会计算在消费者物价指数。所以因为我们所衡量的项目它的价格跟数量不同，所以我们会去计算消费者物价指数、生产者物价指数还有 GNP 平均指数。好，所以有不同的那个物价指数的类型。好，接下来一样的东西，我们把物价指数计算出来了，可是物价指数一样，我们透过这个物价指数在观察这些事情的时候，一样会有一些问题，就是到底这个商品的涵盖范围有哪些？有些商品要不要涵盖进来？有些商品适不适合涵盖进来？那因为商品放进来跟没放进来，我们在计算物价指数的时候就会不一样。所以计算物价指数的时候，第一个面临到的问题就是到底有哪些商品种类放进来这一个物价指数的计算。接下来物价指数在计算的时候，各位，我们刚刚看物价指数是两组价格的比值，对不对？好，如果是 GNP 平均指数只是乘上它当期的数量，可是各位看，我们在计算物价指数的时候只有价格跟数量，产品的品质呢？所以物价指数，所以他这句话说物价指数并不能反映品质的所在，物价指数的计算只牵涉到价格跟数量，所以我们看不出来商品的品质。接下来一般而言，消费者物价指数会高估，各位去看这两个字，高估物价指数，物价上涨带给消费者的痛苦。各位看，我们在计算消费者物价指数的时候是什么？是根据消费者去买产品的时候的什么？我们是用零售价格啊。所以我们去加油，我们去买米、买糖、买面粉，都是什么？都是市场上的零售价格。所以零售价格只要一偏高，用这个零售价格所计算出来的消费者物价指数就会高估了。那么高估之后，主计处如果根据这样的一个消费者物价指数公布了说啊，目前的消费者物价指数，自然而然因为高估的关系，所以我们会应该物价上涨并没有那么严重，可是因为用零售价格偏高之后所计算出来的物价指数就会偏高，然后就会造成说哇，社会上一片的震撼，说哇，这个消费者物价指数提高了，所以我们消费者的荷包缩水，然后感受到很大的痛苦啊，这是物价指数它所没有办法呈现出来的问题。接下来物价指数进一步会谈到的就是通货膨胀跟通货紧缩。如果物价指数持续的上升，就会造成通货膨胀，那么物价指数持续的下跌，就会造成通货紧缩。所以过去日本曾经发生过有一段时间曾经发生过物价水准持续下跌、通货紧缩的时候，这个时候政府也要采取一些必要手段，因为物价持续下跌，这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那接下来我们要跟各位同学做说明的，就是说因为物价水准持续上涨造成了物价膨胀之后会产生什么样的问题。第一个，物价膨胀之后啊，会让我们的交易成本提高，各位在这个地方会让我们的交易成本提高。那么这个交易成本里面呢，包含什么？包含各位第一个看，有所谓的菜单成本。各位，我们时常去外面吃饭的时候，你去看到人家的价目表，哎，贴了原本的价目表做好之后，又再贴了一个胶带上去，又更改那个价码，有没有？因为物价变动我们上说，哎，厂商说，那个店家说，我们要反映成本
好，所以我们现在那个，比如说之前 7-Eleven 不是一杯中拿铁40块吗？现在提高5块，所以各位如果去 7-Eleven 店家进去的时候，原本的那个价单上面，那个价目表上面是40块，现在变成它在顶的地方又改贴一个标签叫45，贴了一个5块，有没有？所以那个就叫菜单成本，因为更改价目表。那另外一个是什么？资讯成本。什么叫资讯成本？因为东西变贵了，所以我们希望说，能够找一些，比较便宜的产品，所以我们要花很多的时间去找一些，有没有比较便宜的产品？然后我们，所以无形当中，我们必须花了更多的时间去找，比较便宜的产品。那一样的东西，从二跟三其实是同样的概念。鞋皮成本是什么？因为你要花时间去找，那你在路上在找的时候，你就要去找，然后一到处问，哪里有比较便宜的？像我们在菜市场，我们叫货比三家不吃亏，所以我们就要逛很久，对不对？那逛很久的时候，无形中，我们的鞋皮一直磨，一直磨，一直磨，所以那样的概念叫做鞋皮成本。那以上菜单成本、资讯成本跟鞋皮成本这三个成本加总起来，就是我们因为物价膨胀之后造成这些成本的提高。这样的东西就叫做交易成本，这是这样的一个概念。接下来物价膨胀还会产生另外一个问题，就是所得的重分配。因为物价膨胀之后物价膨胀，有些产品变贵了，有些产品变便宜了，那对这个产品有需求的人，因为有些产品变贵了，所以他的实质所得就下降，那对比较变便宜的产品那些需求的人，因为产品变便宜了，所以它的实质所得就提高。所以因为物价的变动会造成有些人实质所得提高，实质所得下降，这个叫所得的重分配。接下来是财富的重分配。这是什么意思啊？财富的重分配是说，各位看，因为物价的变动，刚刚不是说有一些实质的你的实质所得提高，实质所得下降吗？那我们不是说等一下后面也会提到，因为价格变贵变便宜之后，物价上涨之后，我们会根据什么？根据你的这样的一个所得来课税嘛。那课税，所得越高的人，因为所得越高的人课了越多的税，所得少的人课比较少的税，因为物价膨胀的关系会造成我们整个财富的重分配。我想我们用下面这一张投影片来说明，各位应该会比较容易理解。好，各位看，因为我们现在的所得税制是采用累进税率，那累进税率的话就是说，各位看，我们一般我们说公务人员就好，公务人员的薪水是根据物价膨胀来调，所以之前年去年应该是前年，公务人员薪水不是调 3% 吗？那就是说物价上涨了 3%， 所以公务人员的薪水也要调 3%， 才能回应到他真实的所得嘛。所以物价膨胀的时候，你的薪水根据物价膨胀调了 3%， 所以各位你看看哦，你的父母亲或是你的朋友，他领的薪水提高了耶，他领的钱提高了，你领的钱提高了，然后你的领的钱所得增加了，然后我们又是用采用累进税率的话，你课的税就会越多。所以名目所得，你的名目所得因为这一个物价膨胀提高之后，你反而负担比较多的税，所以你的税负就加重了。那所以有些人课了比较多的税，有些人课了比较少的税，所以就会造成整个财富每个人的财富做了一个重分配的调整。所以从目前到目前为止，我们可以了解说，其实物价的膨胀其实会产生很多的后遗症，交易成本的提高，你所负担的税负加重，然后财富的重分配、所得重分配等等。接下来我们要跟各位介绍什么是名目利率。名目利率是根据货币作为计价单位所衡量的利率。所以各位，你们到银行去看到银行的柜台上面，一年定期利率，一年期半年期、三个月期，在银行上正式挂牌的利率叫做名目利率。还有实质利率是什么？实质利率是用以商品作为计价单位所衡量的利率。各位，
有名目利率，有实质利率，又有一个东西叫做通货膨胀率。我在这边在最后的地方，我要跟各位同学说明的是，为什么我们要跟各位同学提到一个东西叫做名目利率，有实质利率。名目利率顾名思义，看到它就是一个名目上面市场上面交易的利率。实质利率是什么？是以商品作为计价单位的利率哦。所以名目利率实质利率等于什么？实质利率等于名目利率减掉通货膨胀率。好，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概念。当我们在说你的，刚刚我们前面也提到说名目所得、实质所得。名目所得是你口袋上，你口袋里面的那100块钱，或是你现在口袋里面有1000块，你的名目所得是1000块。那你的实质所得到底是多少？你的实质所得到底是多少的话，你必须要去考量目前的物价水准。你的1000块真的能够买到等值1000块的产品吗？如果物价是上涨的，你原本的名目所得1000块，其实基本上你可能买不到1000块等值的商品。所以实质利率是用商品作为计价的单位，所以实质利率必须要等于什么？等于名目利率扣除掉通货膨胀率。这样的东西，我们用这样的东西来衡量你的实质所得才是比较准确的。好，所以在最后希望各位同学能够去透过这样的一个物价指数的介绍，到物价膨胀率，到名目利率跟实质利率来区分你口袋当中的那1000块到底是真正的可以买到1000块等值的商品还是不是，来区分你的名目所得跟你的实质所得。希望各位在这一个单元的学习能够非常的顺利。